哎，今天我们全员上阵包饺子，看咱们这小饺子包的，三下，哎呦，控制住，一下，两下，三下，捏不住呢，你这皮儿擀的，面粉太多了呀。OK， 开锅下饺子吧。不知道海多远，却发誓要带着你远走到海角天边，不负责任的誓言，年少轻狂。一群大鹅劈了扑棱下大河，看着你哭红的眼睛，想着远离的那兄弟像啥，满天的星星请为我点着希望的灯火，哈哈哈，星星点灯照亮我的前程，用一点光温暖孩子的心。这大盘子我就吃了一盘子了，妈，这谁包的？破了一个，你包的，一看就萌萌包的，我都没包我擀的皮儿啊，这样的，那赖不上你，真是的，那这次你是没机会了。你可以这样，皮儿没擀好。有道理啊，你看看看，老妈这个受伤了是不行了，老妈受伤了明显我们这个饺子的质量有所下降。来，先给老师傅来一盘吧。哎，甩掉，海其实也不远，人心其实比天高，比海大饺子，学会骗人的谎言，追逐名利的我，现实中好吃，这个水型的包饺子真的很香。一个小完野菜包饺子都比那个就是平常的菜包的要好吃一些。本身野生这个菜啊，它一般味道都会浓一些。嗯，春天就是吃野菜的季节，爆赞。